做梦啊都没有想到，将手掰好的豆腐，咱们放开水烫一下，出锅竟然能变成一道你从来没吃过的美食。别做梦了，开水煮豆腐谁不会？大米为你逼宫俩酱，就这个豆做好以后，你越吃越想吃。哎呀妈呀，你能做出花儿啊！看好了，首先呢，咱们将水里呢，咱们少放点盐，这样煮豆腐的时候它更有味儿。在家煮多长时间呢？在家咱们煮个2-3分钟，给它煮透的啊。咱们评论区可以聊聊啊。在家吃的话，是卤水豆腐好还是石锅豆腐好？石膏豆腐好呗。水开以后呢，在家咱们小火给它煮3分钟，煮好之后呢，这个时间咱给它捞出来，把水分呢给它控干。控干以后呢，这是不用过凉，咱们倒入盆里来，这边来。就这个开水呢，在家呢用蜜罩呢把这个豆腐渣给它打出去，打出不要。然后在家时呢，咱们呢往里边少放一点油。水开以后呢，咱们先烫茼蒿根儿。烫个10秒8秒之后，咱们再下叶。整体呢，在家别烫时间长，烫个20秒左右就行。这样颜色又绿啊，又好看又好吃。这个时间咱给它捞出来，然后呢，我们用凉水给它过凉。过凉以后呢，在家咱们把水分呢给它攥干，这样做的时候更有味儿。来，然后在家呢，咱们给它切成大小均的小丁。我们在家烫这种绿叶的青菜时，少放点油，这样呢，一能锁住营养，二呢颜色更加翠绿。老弟儿呢，每天会把做到的小窍门、小方法呀，好好保留的分享大家，就是麻烦大家对这屏幕帮着怼过啊！在这祝大家呢1顺百顺，事事顺，一发百发发啊！感谢家人们支持。这个时候把茼蒿呢全部切成丁以后，全部给它放到豆腐里头。下边的重点就是怎么调味。这个时间准备蒜末、干辣椒、葱花。这时锅里呢，咱们放上调料油。如果没有调料油的，咱们放色拉油、豆腐都行。油温呢，在家咱们烧到5成热，然后这个时间呢，将热油倒里给它炸出香味儿。哎呀，真香气！这么晃一晃啊，别炸糊了。哎，这个时间呢，咱们先不能对汁，这个有点热，搁这晾一会儿。这个时间，大明要把盘子给我拿下来。拿。不是这个盘子早上怎么没刷呢？刷一下子。没有血晶的。不是这个东西，你放辣椒再说它也不好吃啊。都告诉你多少回了，用油沥厨吗？不放血晶能好用啊？还能好用吗？来。看好了啊，下面咱们全程无紧教大家怎么用。回家的时候呢，打开以后香水透湿，哎，一定要润湿，因为它是木质纤维的，给它透湿。透湿以后，老铁们，咱们看一下子啊，你看它是不是油？大家可以看看，看它是不是油哈？哎，咱玩的就是真实。来，这个时间你看非常简单，对着你家水龙头，打开水龙头啊，你的手我的手，一点技巧都没有，你就这么呲就行了。你像家家都得刷碗洗盘子，1日3餐，而且洗的剂呢还担心刷不干净吃到肚里了，你不用，你就放它去洗就可以了，好不好？好，就那么冲洗，直接把沫一冲洗掉，看底下全是油吧。来，这时间基本上就干净了，把沫子冲掉就可以了。这时间咱给它转一下，大家看一下子啊，来，基本上就是这样式。这个时间你看，这个时间你对着水龙头你呲，能呲掉吗？能呲不掉，呲不掉说明什么？它是油。这时间你看，就这么简单，你的手我的手。轻轻松松，一点技巧都没有。这时候给它搓干净，来，大家听一下声啊，哎，真干净，吱吱响，对不对？来，这个时间咱们再把毛巾给它洗干净。洗的时候还是这样式的啊，看这有辣椒面呢，就给它冲一冲啊，把辣椒面全部给它冲掉，回家就用呗。这玩意你洗的多方便，来，直接一拧，看它干不干净？干净吗？真干净。这时候把手一擦，来，这个时间给大家讲一下什么叫好的油，怎么去挑选呢？首先，第一点，认准它是木质纤维，洗碗巾，全国统一零售价，而且呢，配料表没有任何化学成分，产品在流水清洁碗式各家洗厅高阳县有限公司生产，它不是小作坊，而且呢，咱这啥呢？全新升级了，26×26的，全带小标签，而且回家你用手撕它不会折的，这好。这个在有的直播间说卖6块9两条，对呀，一条是不是合3块钱了？3块多。但是你看今天在老弟儿嘎达，今天呢1个颜色，红的，2个颜色，3个颜色。4个颜色，你随便擦啥都行。今天下单的姐姐们，5条、6条、7条、8条、9条、10条，正常下单是不是10条？今天下单赠送1条，再赠送1条，再赠送1条。你按3块钱买，是不是得花29？太得了，对不对？今天下单姐姐们19块9，挂在左下角视频下方都有链接。收到有什么售后呢？有的就是收到不好用咋办？没事，厂家搞活动。今天再加3条，回家免费试用。如果好用就全留，不好用这3条留着，退13条啊！而且单都有运费险，都有7.5流，1条合1块2毛来钱，合适不？
太合适了。是不是？回家用呗，你洗碗放洗洁精，你还感觉干啥？一年挺多，这玩意儿还省，哎，而且还反复用，还好用啊。来，下面咱们就要调味儿。这个时间在家呢，咱们放入2小平勺的生抽姜，别放多了，放多颜色黑了。然后你放酱油了，我们呢给点盐，让它入个底味儿。未经吃放啊，不吃不放。来点糖，哎，融合味道。最后的时候咱们少来点香油。这个时间咱把调料呢给它搅拌均匀，然后给它倒入。重点是怎么拌？拌它时不要这么搂着拌啊，这样不爱入味。你看，用手这么抓，给它抓到似碎非碎啊。全部拌匀以后呢，咱给它出锅装盘。这个茼蒿拌豆腐能给老弟打多少分啊？评论区啊，咱可以聊一聊。茼蒿拌豆腐以后在家像我这么做，真的老香老好吃了。嘎嘎有味儿啊，酒柜对瓶得过得过。然后呢，家里还得用洗洁精的，想尝试一下有力厨的今天有活动啊，顺便带回单。今天有大活动啊，感谢家人们支持。